提早看各种不同的剧，你看多爽！影视剧里面的脚步声啊、开关门声啊、倒水声啊，这些声音，这就是我的工作。你觉得在拍摄的过程中，看这个骨折的声音，你觉得真的把演员声音从业者对声音比较敏感，去不了酒吧，又晕机又晕高铁，神经有点衰弱。主要是我稍微有一点点动静，我就睡不太好。07年来的北京上大学，08年跟单杆师傅学习拟音，走进了这一行。觉得学门手艺也挺好，也不知道辛苦，就觉得挺好玩。小时候爸妈都不让看电视，现在一天都看好几部不同类型的。原来大家了解拟音师是不是打人用个铁板啊，下雨用个黄豆啊，或者是这种声音发展其实越来越少了。现在拟音更多的其实是在还原真实的声音。我们前几天我们做好先生不是孙红雷那个煎牛排啊、打碗啊、切菜啊，大家会觉得哎，这个菜做出来很好，包它那咕咚咕咚声音的粘稠感。其实它现场这些声音是收录不到的，可能就需要拟音去完成。做出来的水声不能太稀，可能就会放点面粉进去，你会觉得这个美食出来特别好吃。拟音师就像是演员背后的演员，懂戏一定要把戏的人物内心吃透，走进这个人物的内心，才能把这个声音更好的还原。不管是剧还是电影，其实它都需要通过人物的脚步也好，或者他身上的动作去反映人物内心的情绪。你高兴的时候走的脚步跟你不高兴的时候走的脚步其实是有区别的。我更多的工作其实在做声音设计，从台词、音效、音乐等等方面去做一个整体的一个设计，让观众在有限的画面里面听到更丰富的声音。比如说做年代戏的时候，老上海、有轨电车、黄包车，然后街道的声音、夜上海的曲子，它需要有一个综合的东西，构建出符合这个影片的一个声音架构。这里面的好多东西都是我们这么多年积累下来的，很多鞋子啊，这9年走下来，这个鞋底都是磨平掉的，这真的是在原地踏步走坏了无数双鞋子的一个过程。声音这个东西其实还是要有很长时间的积累，包括你的这个理念的积累，这个过程是没有任何可以加速的环节。喜欢汤圆视频影片的朋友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